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困扰？家里刚整理好没几天，桌面又开始乱了，东西总是找不到，怎么收拾都觉得空间不够用。其实，家里会乱的原因，不是因为我们不爱整理，而是没有一个好用的收纳系统。今天，我要和大家分享5个超实用的收纳小技巧。这些方法不只可以让家里瞬间变整洁，还能长期维持，不再轻易变乱。所以一定要看到最后。学起来之后，你的家就会变成一个舒适又整洁的空间。第一步，断舍离，收纳前必做的准备。很多人误以为收纳就是想办法把东西塞进去，但这样做只会让家里变得更拥挤，东西也越来越多。真正有效的收纳，第一步是减少不必要的物品，也就是断舍离。为什么要断舍离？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的空间只有 20% 的物品，那是不是根本不需要收纳？因为每样东西都有足够的空间摆放，不会造成杂乱。所以，真正的收纳不是如何放更多东西，而是如何减少不必要的东西。如何有效进行断舍离？1年未使用原则。1年没用过的东西，未来的使用几率也很低。该丢的丢，该捐的捐，别再留恋。是否带来价值思考法？问自己，这件东西真的让我的生活更美好吗？如果答案是否定的，那么它就只是个占空间的负担。一进一出规则，买新东西时必须丢掉一样旧的，这样才能防止家里的东西越来越多。用收纳空间来限制数量，例如，你的衣柜只能装30件衣服，那么超过的衣服就该断舍离。空间有限，物品数量也该有限。如果你能成功执行断舍离，那么你的收纳工作就已经完成 50% 了。第二步，分类收纳，让每样东西都有自己的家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家里东西乱的时候，通常都是因为东西没有固定的收纳位置。如果每样东西都有自己的家，就不会出现随手乱放的问题。如何做好分类收纳？按使用频率分类，高频使用物品放在随手可及的位置，例如遥控器、手机、钥匙，应该放在桌面上的收纳盒或玄关的挂钩上。中频使用物品可以放在抽屉或柜子内，但要确保好拿取。低频使用物品，例如换季衣物、旅行用品，可以收纳在柜子的高层或床底，不占常用空间。按类别收纳，文具类，笔、剪刀、胶水等用一个收纳盒装起来。化妆品类，使用透明收纳盒，分成底妆、眼影、唇彩等不同类别。衣物类，按照季节、颜色或用途来分类，让拿取更方便。贴上标签，在收纳盒或抽屉上贴上标签，这样不仅自己找东西更方便，家人也能快速找到需要的物品。分类收纳的关键，就是让每样东西有自己的固定位置，这样才能真正维持整洁。第三步，善用垂直空间，让收纳效率翻倍。我们的家里其实有很多被忽略的收纳空间，特别是墙壁、门后、柜子的上层空间，这些地方其实都可以用来收纳。如何利用垂直空间？挂钩壁挂式收纳，玄关挂钩收纳钥匙、包包、帽子，让出门更方便。厨房安装挂杆，挂上锅铲、调味罐，减少台面杂乱。层架夹层收纳，橱柜内加装层架，将高度较高的空间分隔，避免浪费空间。衣柜内使用悬挂式收纳袋，存放围巾、皮带、小包包等。门后收纳，鞋柜门后可挂透明收纳袋，放拖鞋或雨具。
浴室门后可挂毛巾架或收纳篮，放吹风机或护肤品，这些小技巧能让你的收纳空间瞬间增加1倍以上。第4步，透明可视化收纳，找东西不再翻箱倒柜。家里会乱，很多时候是因为我们找不到东西，所以翻箱倒柜。解决这个问题的关键就是可视化收纳。可视化收纳的方法是用透明收纳盒，让物品一眼就能看见，特别适合药品、零食、文具等。使用抽屉式收纳，抽屉式比堆叠式更好用，能够清楚看到每一层的物品。利用标签分隔盒，贴上标签，让每样东西都有明确的定位，不会再乱找。这样做，你的收纳效率将会大幅提升。第5步，养成及时收纳的习惯，维持整洁。再好的收纳方法，如果没有维持，一样会变乱。所以，最重要的是养成及时收纳的习惯。如何维持整洁？1分钟法则，只要1分钟内能完成的整理工作，就立刻去做。每日10分钟整理法，每天花10分钟整理桌面、沙发，让家里时刻保持整洁。家人共享收纳规则，让家人也知道物品的固定位置，避免乱放东西。只要坚持这些小习惯，家里就不会再乱七八糟了。听完这5个收纳技巧，相信你一定有不少想法，但可能会觉得，知道了这些方法，真的能让家变整洁吗？其实，关键在于行动。接下来，我来分享一些具体的实践步骤，让你可以马上开始整理你的空间。第1步，从一个小区域开始，不要一次想整理全家。很多人一开始太有动力，结果想要一次性整理完所有空间，最后因为太累而放弃。正确的做法是，从小范围开始，一步步建立整理习惯。先选择一个地方，例如书桌、玄关、浴室、洗手台、厨房、琉璃台、衣柜的一层，这些地方都是每天都会用到，东西不会太多，整理完很容易看到成果的区域。当你整理完一个小空间，就会感受到立即的满足感，更有动力继续整理下去。第2步，使用4分类法来处理杂物。当你开始整理时，你可能会发现自己很容易陷入这个要留吗的纠结中。这时候可以用4分类法来帮助自己快速决策。4分类法，留下来，马上找到固定位置，这是你确定需要而且有在使用的物品，例如每天用的遥控器、常穿的衣服。丢掉垃圾损坏物品，坏掉的电器、没用的包装袋、过期的保养品，这些不应该再占据空间，该丢就丢，捐赠或转卖。还有价值但自己不用，二手书、衣服、旧包包，如果你不再使用，但还能让别人受益，那就转送或二手出售。存放低频使用的物品，例如过季的衣服、旅行用品，这些可以收纳到高处或抽屉内，但要清楚标示，方便未来使用时找到。这样分类后，你会发现整理的速度大大加快，而且家里马上变清爽许多。第3步，设立临时收纳区，让整理更轻松。有时候整理到一半，可能会发现有些物品一时不知道该放哪里，或者今天太累了，没办法全部整理完。这时候就可以设置一个临时收纳区。什么是临时收纳区？它是一个小篮子、收纳盒或桌面的一角，专门用来放那些需要再思考的物品。但是有一个规则，就是不能让东西停留超过3天，这样可以避免一时放一下，最后变成杂物堆。第4步，让收纳变成习惯，让整洁成为日常。最后，
最关键的一步就是维持。收纳不是一次性的工作，而是一个需要长期坚持的好习惯。这里有几个小技巧，帮助你把整洁维持下去。一、用完就归位规则，每样东西都有固定的位置，当你用完就要马上放回去，而不是等一下再放。二、睡前5分钟整理，每天睡前只需要花5分钟，把桌面上的杂物放回去，整理沙发上的衣物，这样隔天早上起床时就能看到整洁的空间，心情也更好。三、每周一次小整理，选一天花20到30分钟整理一下家里的小角落，避免杂物累积太多。四、家人一起维持，让所有家人都知道收纳规则，这样整理不是一个人的责任，而是全家一起维持整洁。今天的5个收纳技巧，你学会了吗？断舍离、分类收纳、善用垂直空间、透明收纳、及时收纳，这些方法真的可以让你的家瞬间变整洁，还能长久维持。收纳不是一个麻烦的事，而是帮助我们创造一个更舒适、更轻松的生活环境。如果你希望自己的家变得更整洁，不妨马上行动，从一个小地方开始整理。当你看见成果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整洁的家真的能让心情更好，生活更轻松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点个赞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更多简单生活的好方法咯。我们下次见。